足水母。我好像在哪里见过，找到了地松鼠，那只小松鼠的麻烦大了。看到，可恶的臭蛤蜊，你看我怎么教训你！你很快就会变成蛤蜊浓汤了。万岁，地松鼠！小心！我来了，小松鼠。哟，我懂，阿达，我懂，我懂，阿达，你很会打吧，大蛤蜊，看我怎么打扁你！嘿，嘿，我会武功哎！看我的厉害！